参考书目里面，不过这两本哦，我感觉好像就是新旧的问题，等于是下面这一版是上面这一版的旧版，那上面这一版是把它做一些改版啦、啊，所以，但是我反而觉得下面这一本写的好像还比较好一些些，我个人感觉了哈、哦。那因为有些作者就是反正重新包装一下再来卖啊，又可以重新再卖一本书哈、哦。OK， 而且这个作者听说。收入还不错，因为写书的关系哈、哦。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哈、哦，我们上课，我们这个课程的上课用书是这一本，啊、哦，那因为我们课程实际上总共是32个小时，那会有这边会有50个范例，不过基本上哈、哦，这50范例要在30个小时里面哈、哦、讲完是不太可能的。所以呢，我们会精选一些我觉得还不错的一些范例，那就是从这本书里面找出来。所以如果各位要比较详细，或者是将来上完课之后还想要继续学习的话，好，可以去买这本书。那书名的话，好，它取得非常好，就是比你早下班。好，我觉得这本书真的，所以之前他这本书刚推出的时候还卖到缺货，好，光看到书名就大卖了。哦，可能大家实际上说真的写的好不好呢？我是觉得范例出的不错，可是就是作者本身哈、哦，他的那个程式的底子可能还不够，所以哈、哦，我拿这本书来上课的时候，我还发现他给的范例里面还有 bug 的，还有错啊，而且哈、哦、写的还就是程式写的很不简洁啦，比如说简单，要是我来写，我可能写个几行就解决了，他会写一大堆。哦，那所以我会用我的角度，但是他的 sample 不错，所以我用他的 sample， 但是用我的解法，所以你们也可以参考一下他的解法，哦，你当就是参考了哈、哦，因为我比较重视是一些实际解决问题的一些经验，而不是说书本上面的知识，啊、哦，因为我后来发现真的上课上一段时间之后发现就是说。书本里面的知识哦，很多同学是买了一堆 Excel VBA 的书回去，结果呢看了半天还是看不懂，所以就来上课了。我发现很多同学是这样子，而且呢架上的每一本 Excel VBA 的书哦，虽然书名都取得差不多，但是打开来全部写的都不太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每个作者的背景 background 不一样哦，他角度也不一样，有的比较强 Excel， 所以你会发现他都要用 Excel 的方式来解决问题，有的比较强。